高铁通车过后，台铁路无安好村呢，还了钱了。据说过厝间呢转型，除了发展观光列车，还会提渡飞机，加强吨长运输。从明年代七渡到南港之间的火车路，会增加做有三条火车路，尖峰时间台北车站十分钟，路有一边车，希望上过多年上班上课坐火车。将工业企业台铁石口站96年完工通车，是台铁车运发的主要车站之一。因为附近无车运，请到上班族屯火车的，如利用火车做主要的交通工具。汐止去台北就一定要坐火车啊，其他比较不方便，因为这边也没捷运啊。如果是一小时会到，就多抓个20分钟吧。嗯，就是因为误点的关系。对啊。规划本年马尾乌点问题很快做得改善，台铁铁渡飞机即刻转型，目标处的车运发断长疏运也在台北台湾的南港岛七度之间，正在进行铁路三轨工程，以推行防疫封锁线，工人改善也用油漆挖出等茶杯警示线，明年代处的完工，希望做得友好疏解台台北渡飞机的运量。基隆台北间，我们现在大概尖峰时间大概是15分左右，15到17分。有一班车，我们希望这个至少金融台北间呐、啊，我们能够达到，每10分钟会有一班这个通勤电车。台铁也规划在中埔、南埔、杜比区运量是全国台的蔬菜、正式茶商，同时利用票证整合向通讯处来储。因为高铁通车过后，台铁太快当年了100亿元，更加希望透过杜比车运发断长疏运，韩国发展观光列车，分数业做得成长，唔会再过了钱。下个新闻综合报道。